两颗行星碰撞破爆，宇宙大浩劫将殃及地球。中国航天超级天眼发现离地球60光年的两颗行星无故变轨，互相碰撞。哇！行星表层固体脱落的岩石，携带行星里的古生物散落入宇宙间。科学家已证实，这些携带古生物的行星表层岩石已经坠落地球。科学家正如火如荼地在全球各地展开追查，寻找坠落地球的行星岩石及其所一同携带的古生物。公众倘若发现不寻常的生物，请莫惊慌，并第一时间通报警方。快点走了。快点走啊！吓！哎呀，快点走啊！哎呦！快点走啊！哇！哇！啊！哎呦！